现在呢已经是9点钟啦，和老乔要去洗空调去了，一大早就被他拉起来了。哎，娃的话他带去婶婶那里了。我现在把我这个快递拿去退了，到时候就去跟他会合。哦，又被老乔拉来干活了，姐妹们。不想起的。他偏要等我一起洗，特烦。今天洗的这个空调的话是私单哈，不是公司的，就是住在附近的姐妹找到的我们。今天我们来的这里是一个工厂，然后是空调的话是在办公室里面的。之前有姐妹不是想要这个机器的链接吗？我现在已经找到了哈，橱窗里面是有的，如果你们有需要可以去看一下，用得到的话可以买，用不到的话建议不买啊，这个还挺贵的。天菩萨，你看这台空调的话上面是布满了灰尘，这种不洗的话吹出来的风都不凉快啊，姐妹们，如果你们的空调2、3年没洗了，真的可以洗一下了。这里的话一共有2台，我们先把这第1台给洗了。老乔这个高压枪一喷上去就干净了，洗和没洗的区别的话还是很大很大的。现在老乔正在做高温消毒哈，这个的话就是1台机器都能干的。老乔拆过来的这些我就直接拿到卫生间这里来洗了，这里不太方便嘛，所以就没有拿那个高压枪来冲，我都是拿刷子一点点刷出来的，现在也蛮干净了。这个空调洗好啦，这就是洗过后的样子，和没洗之前呢，洗和没洗的区别还是很大的，是吧？这个水的话也是很脏的了。老乔给他装上去了，刚刚他已经把第2套的壳都给拆出来了，等会我去给他洗。这个是第2台了，洗完这台咱们就可以回家了。等我和老乔把那2台空调做完呢，都已经是差不多11点半了，我们就先去接小孩吧，他还有1台洗衣机，下午去给他洗。婶婶的女儿呢正在包婚。天呐，姐妹们，我跟你们说一件事哈，婶婶他们竟然还睡这个棉被呀！天，婶婶的话，她今天有活干了哈，她已经去上班了，回来他们就都吃完饭了。我家小宝的话已经被我妈接走了，就大宝在这里。本来是想接我家大宝就走的，没想到哈。然后看到婶婶这有这个双汤嘛，婶婶留我们这里吃饭，又在这里蒸饭，确实也是有一点饿了，回家的话还要做，所以呢想想就算了，婶婶这里对付2口好了。这个油芒也是我们老家的特产哦，姐妹们，加点水进去，夏天的话也特别的下饭。我还记得小的时候，我妈他们去山上干农活，然后还会打包一点这个油芒，然后打包一点饭去山上吃，很好吃的。想想以前的日子也是挺好的，挺怀念的，但是那时候的日子也是真苦啊。这个酸菜汤是我们那时候吃的最多的一个菜了，还有淘米水酸汤，肉的话是过年过节的时候才能吃那么一顿，所以说现在肉是吃都吃不完，以前肉是吃都吃不上。主题又跑偏啦，我现在跑回来了哈。刚刚我和老乔吃完饭呢，咱们就休息了会儿，就赶过来洗洗衣机了。我自己的话也帮不上什么忙，就过来给他拍视频的。这高压枪一出啊，到哪里就干净啊，姐妹们。如果没有这个的话，得要刷到啥时候去啊？即使再相逢，自古是人生长恨水相东。
已经全部洗干净了，老乔再给它冲冲。老乔这个人啊，我做事就是这样子的，比较细心。这就是洗干净后的样子啦，等它装回去就可以了。老乔正在洗螺丝，果然是做一行爱一行，我看他就挺喜欢干这种的。现在已经全部搞好了，等老乔试完机，咱们就回去了。我们已经洗好了，在西西这边的。然后现在老乔的话，他要赶往别的地方去洗。我的话要回家带娃了，太远了，我懒得跟他去。回来之后我就去把我家大宝接过来了，等会儿再去我妈那里接我家小宝就可以了。路过这里的时候，我家大宝说要喝奶茶，所以呢带他过来买了2杯。天气太热了，我也奖励了我自己一个冰淇淋哈。天呐，我都忘记我家小宝了，我只买了1杯给我家大宝，1杯给小侄女，然后就没给小宝买，一来他就吵着要吃了。还好来的时候还带了几包玉米，让我妈给已经蒸好了，让他吃玉米好了。晚到5点钟左右，咱们就要回去了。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